先听完了热门影线。这个音效准确说是模仿小孩说话的声音，在各种影视作品里面都出现过，比如说《猫和老鼠》。Goo goo gaga. Goo goo gaga time for you. 当然，我印象最深的还是黑人兄弟 Key and Peele 里面的版本。当然了，现在最热门的应该是。这个音效来源于1951年的电影《军鼓 Distant Drums》。他被大家称为威廉尖叫 Wilhelm Screams， 发出这个声音的人应该是演员肖比·乌里。但至于为什么他叫威廉尖叫呢？是因为在1951年的影片《飞沙河袭击》The Charge at Feather River， 后续这个音效被收录进华纳兄弟音效库，在超多的电影中你都能听到它。各位把你知道的打在公屏上。这个音效来源于美国短视频平台 Vine， 但是因为平台关闭，现在只能在 YouTube 上面找到原版。内容则是小黑哥分享他的 mixtape， 但是呢，上面写的是变性街头传奇。Let me see. The fuck? Oh hell no！ 这个音效来源于美国《零指神探》中的 Emerson Cole， 题材呢还是蛮有趣的，主角是一个拥有复活他人能力的私家侦探。感兴趣的好兄弟可以去看一看。Oh hell no！Oh hell no！